无法做到思念不变，然而陪着你，犹如陪着我，仿似呼吸大自然。而每当我要失眠，才会梦想朝夕相见。原来唯独你，才能容纳彼此缺点。难道要到了撑不下去，才发现做得不对？难道要你我都七十岁，才发现爱惜谁？时光不早，为何仍找不到谁令我一生不枯燥？时光不早，为何仍想不到其实你我为对方自豪？今天总算已知道